给你测一下，刚买的。谢谢啊。哎，你测吗？啊，我有，我也测一下。行。出来了，我一道杠没中招。我两道杠。我操！哎，不，等会儿，咱俩这个咋不一样呢？你，吉乐，你虎啊！你买这玩意儿给他测？哎，我也不知道我买错。你这脑子。就是吓死我了！走，吃饭去。你俩是不是偷吃我刚点外卖的巧克力了？没有啊，我不喜欢吃那玩意儿。不，你都吃一嘴了，还说不是你吃的？你看这你咋不吃呢？不要我，巧克力过敏。气死我了，两人死不承认是吧？行，今天必须安排你俩一下。点个外卖，来点魔鬼辣椒，再来一点，加点海克斯科技红油，放在门口。谁呀？辣死我了！从眼就不能吃辣。谁让你俩老偷吃我东西？辣死我了！哎，眼泪都止不住了。这么辣吗？俩大男人，别哭了。你俩洗手啊！老杀你了！这咋整啊？辣死了！有啥解辣喝的吗？受不了了！这，牛奶行吗？最后一袋了。好多了吧？我去了，我好惨呀！我活了。